Hello，大家好。惊蛰时节吃什么？一定要给家人做这道小吊梨汤，因为这个节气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容易呢让我们给家人做上这么一道小吊梨汤，好喝又营养，做法又非常简单，而且还能预防今天呢，就把这个非常好喝又美味的小吊梨汤分享给大家。先准备一个银耳，放入到盆子中，加上清水，把银耳给它泡起来。先把清洗干净的雪梨，我们给它切一下，把雪梨给它切成块儿。切好的雪梨块，我们放到一个盘子中，暂时的备用。然后咱们银耳就泡发好了，把它抓洗2遍，然后把银耳后边这个黄色的地方给它去除，这个地方是不能吃的。然后我们把银耳呢，给它手撕一下，它的块稍微小一点。撕好的银耳放到一旁，暂时备用。我们再种一些大枣、一些川贝，再种一些百合、一些枸杞，把它们放到盆子中，给它清洗一下。在清洗的时候不要揉搓，用手给它转动一下即可，这样就能把这些食材上面的灰尘给它清洗下来。清洗好以后，我们给它捞出来，放到一旁，暂时备用。然后把我们准备好的食材倒到砂锅里面，加上一些冰糖，再加上3克的话梅，加入清水，水量没过食材即可。开火，把它们先煮开，煮开以后给它盖上盖子，转上小火，给它们小火煮至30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烧锅盖，经过30分钟的熬制，咱们的小吊梨汤就非常的粘稠，而且里面的胶质已经全部熬制出来了。这样咱们的小吊梨汤就做好啦。这前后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咱们在家呢没事要做一些小吊梨汤，大家喝，做法非常的营养，关键呢对咱们的身体非常的有益，尤其是对这种状态，您连续喝上几天，就会对非常的有效。